大家好，结束了难忘的月牙泉之旅，今天我们来点烟火气。要感受敦煌人的生活，当然要到敦煌最热闹的沙洲夜市来逛逛啦。到达夜市，扑面而来的是烤肉的香气，此起彼伏的叫卖声，还有来自世界各地游客的欢声笑语。作为丝绸之路上最著名的夜市之一，这里每天都是从傍晚6点开始，一直热闹到凌晨2点，才逐渐回归宁静。今天就让我的味蕾带着你们开启这场穿越1000年的美食之旅。走进夜市，最先吸引我的永远是那个排着长队的沙葱牛肉饼摊位。师傅们熟练地将戈壁特产的沙葱和鲜嫩的牛肉包进面皮，在铁板上煎得金黄酥脆，咬下去的瞬间，外皮的焦香、沙葱的清香和牛肉的鲜香在口中爆开。难怪连本地人都说没吃过沙葱牛肉饼等于没来过敦煌，真的是太好吃啦。其实呀，我也是第一次吃沙葱。听说这个西北特有的野生植物呀，也曾经改写很多人的命运。在公元前121年的汉代，霍去病将军西征匈奴的时候，部队在河西走廊遭遇断粮危机。随军的医官发现战马啃食的一种野葱可以让士兵避免患上夜盲症。夜盲症也就是晚上看不见东西的病症。根据敦煌汉简记载，驻守阳关的士兵会采集野蟹，也就是沙葱的古称，与干粮同食，来避免出现夜盲症的情况。现代科学也证实，沙葱维生素 C 含量是柠檬的2倍，这正是古代军队最重要的抗坏血病的良药。再走几步，我就看到了敦煌特有的杏皮茶摊，这是一种用李广杏干、红糖、冰糖熬制的饮品，是敦煌人消暑的秘方。捧着一杯冰镇杏皮茶，酸甜清爽的味道让我立刻理解了为什么当年丝绸商队都要带上几袋杏干上路，这既能解渴又能补充体力，简直就是古代的功能饮料啊！继续往前逛，驴肉黄面的招牌格外醒目。敦煌的驴肉因为当地特有的饲养方式而格外的鲜嫩，配上手工拉的黄面和特调酱汁，真是让人回味无穷。据说这道美食已经有上千年的历史，连马可波罗游记中都有提到过西域驴肉的美味。夜市的中央区域是手工艺品区，吸引了我目光的是这些色彩斑斓的敦煌彩塑。艺人们用传统的技法，把莫高窟中壁画的飞天、菩萨塑造成精美的工艺品，每一件都承载着千年艺术的精髓。目光一转，看见一位正在制作敦煌剪纸的老师傅，看他用灵巧的剪刀在红纸上飞舞，转眼间就剪出了栩栩如生的骆驼队、飞天仙女。这种技艺源自唐代，是丝绸之路文化交流的见证。当然，最让我惊叹的还是敦煌木雕的摊位。你看，匠人们用当地特有的胡杨木雕刻出精美的佛像和乐器，抚摸这些作品，能感受到木纹中流淌的丝路故事。沙洲夜市的神奇之处在于它不仅仅是美食天堂，更是活着的文化长廊。在这里我们可以一边品尝千年传承的美味，一边欣赏传统手工艺人的精湛技艺。当暮色降临，华灯初上，整条街都弥漫着诱人的香气。在此起彼伏的叫卖声中，仿佛能听到远古商队的骆驼铃声。
这就是沙洲夜市，一个用美味和艺术讲述丝路传奇的地方。如果你来到敦煌，一定要在傍晚时分来到这里，让味蕾和心灵同时开启一场穿越时空的旅行。记住哦，最地道的敦煌不在博物馆里，而是在这些热气腾腾的摊位之间，在这些手工艺人灵巧的指尖上。给大家一些小建议，傍晚7点以后来这里，既能避开暑热，又能感受最热闹的夜市氛围。大多数的摊位啊，我们都可以用手机支付，但准备一些现金会更加方便。建议大家先来这边逛一圈之后再决定吃什么，因为这里的摊位实在太多啦，每一个都会想尝一口。最后啊，如果大家要购买手工艺品，可以适当讲讲价哦。那我们的敦煌之行到这里就结束啦，之后大家有什么想去的地方呢？评论区告诉我，我们下一期再见啦。